99朵红玫瑰花语。一、天长地久。九九谐音九九，寓意着天长地久的幸福和爱情。赠送99朵玫瑰花一般都是在情人节的时候，这个节日最适合表达爱意或表白。二、快乐感激。99朵不同花色的玫瑰象征含义有些许差别，除了公用的长久之意外，粉红色玫瑰还有高雅、幸福和感激之情，是对恋人的赞美，也是感激对方出现在自己的生命中。三、求爱钟情。99朵香槟玫瑰寓意着只钟情你一个，